Axon 40 Ultra， 中兴新发布的影像旗舰，正面屏下前摄，背部后摄的造型也是非常的威猛。从我个人的审美出发呢，它是一台造型非常好看的手机。各位觉得它好看吗？如果你也觉得它好看，打1，其他的选项打2。中兴最近新出的手机都很有特点，很有坚持。一个是坚持用最新的屏下前摄，这点可以让手机的正面看起来非常的好看。还有就是坚持做等效35毫米焦段的主摄，这点可以让喜欢摄影、有摄影经验的朋友舒舒服服的去摄影。35毫米焦段是所有的相机厂商、镜头厂商的必争之地，因为它是很经典的人文摄影焦段。那么还有一个坚持，就是用等效焦段来标注数码变焦，这点非常专业啊，我非常喜欢。我哥们儿在提前给我这台 Axon 40 Ultra 的时候说，中兴是以打造直板旗舰的最终形态的理念来打造这台手机的。那我估计他说的就是够顶的旗舰性能，还有最新的屏下前摄，还有就是中兴信心满满的多主摄成像水平。不过老实说啊，这台手机的后摄每一个开孔都是我用过所有手机里最大的。那么手机厂商怎么宣传，那叫天经地义。那至于这台手机的成像水平好坏 ，ZPH 来告诉你。虽然这次上手的时间还是非常紧，但我还是拍摄了一些摄影作品，拍得不好啊，抛砖引玉。照片不会说也不会动，但照片更长久。那前面的照片呢，就是这台手机所拍摄的，希望可以激起您对手机摄影的兴趣。欢迎收看 ZPH， 记得点赞加关注支持我们哦，因为这样对我们的帮助非常大。那下面我们就来好好看看这台手机在影像方面、在光学方面的表现怎么样。Axon 40 Ultra 的后摄是3颗干活的镜头，没有凑数镜头。3颗镜头都是6400万像素的，虽然我还不知道具体的硬件参数啊，但从每个镜头的镜组大小就可以看出来，这3颗镜头的感光器都很大，尤其是超广角和长焦。拍摄界面中有3个焦段切换按钮，对应的就是3颗光学镜头。我个人非常喜欢的是，在数码变焦的时候显示的是等效焦段，这点非常用心。那下面我们就详细的讲一下这台手机在影像方面、在光学方面的表现。我们先说主摄。主摄的等效焦段依然是我很喜欢的35毫米，相信很多有摄影经验的朋友对35毫米焦段肯定是有感情的。不过呢，具体的硬件参数我还不清楚，估计你们看到视频的时候，这台手机已经正式发布了，看官方的参数就好。我们这里直接聊成像的结果。先说35毫米主摄和一般手机24毫米的主摄在成像风格上的不同。从图中你们可以很清楚地看出我想拍的主体吧，但是站在相同的位置，24焦段把四周其余的景物拍得过多了啊！当然有人说你离近点拍不就行了吗？可是你在扫街拍人的时候，总不能离人家太近吧？这个时候35毫米焦段人文摄影的优势就体现出来了。还有透视关系的问题，35焦段也更接近人眼的透视效果，24的近大远小的效果有点夸张。如果你想夸张，可以交给超广角去拍嘛。这颗35的主摄还有个特点，就是它的背景虚化能力很强，光圈是 f1.6， 本身35焦段就比24焦段的景深浅，再加上大光圈，可以看到站在相同的位置，这台主摄突出主题的能力很强。这张暗光的照片很说明问题，站在被摄物体2米左右的地方拍的啊，居然还有背景虚化效果，这是其他手机的主摄不管多大的底都做不到的。
主摄的成像风格挺艳丽的，但是不油腻。哦，对了啊，如果你想再素一点啊，相机程序内置的人文街拍选项啊，拍摄出来的风格还能再素雅一些。那下面咱们具体看看这颗主摄的光学素质怎么样。中心画质不错，而且没有过多的锐化，边角画质也很不错啊，没有什么下降，这可能跟它的35毫米焦段有关系。再换一张主摄拍摄的样片，中心画质方面依旧还是很不错的啊，没有什么锐化。另一边的边角画质下降的也不明显。虽然说35的主摄确实是比24的更容易把控边角画质，但是从结果上看，它好就是好啊。那这颗主摄的光学素质确实挺好。主摄是有6400万像素的高清模式的，在对比图中你们可以看出来，它跟默认模式的成像风格非常接近，这点值得表扬。那在中心解析力方面，高清模式的解析力确有提升。下面说人像模式啊，因为这台手机就是用主摄拍人像最好。35毫米的主摄有一个优势，就是它能直接拍摄人像，近距离拍摄的时候不会把鼻子、嘴拍大啊，实拍的效果不错啊。蔡老师的这种发型都给抠得挺好。主摄能拍好人像会带来另外一个优势，夜景人像。其他的手机拍人像好的镜头都是副镜头啊，是中长焦镜头，这些镜头是没有主摄的夜拍能力强的。那这台手机呢，就能很好的在暗光下用主摄来拍人像。再说超广角镜头，虽然说我还不知道具体的硬件参数，但是我肯定它的感光器面积不小，这点有经验的人可以从前镜组的大小就能看出来。超广角的等效焦距是16毫米。现在看到的是主摄跟超广角的视角对比，可以看出来超广角跟主摄在成像风格上非常接近啊，这点不错。那现在咱们看看超广角的光学素质怎么样。中心画质没问题，边角画质跟中心画质还是很接近的啊，这点在超广角里算不错的了。再看一组超广角的样片，中心解析力方面没问题，挺好的，边角画质稍微有点下降，好在紫边控制的挺好。同样的，超广角也有6400万像素的高清模式，这台手机的3颗光学镜头都有6400万像素的高清模式。解析力方面，高清模式确实提升了一些。再说微距拍摄啊，Axon 40 Ultra 拍摄微距最好的镜头就是超广角镜头，可以用它直接拍，也可以用相机家族里的微距程序。从实拍效果上看啊，效果还是挺理想的。再说长焦镜头，我现在知道的是它的焦段是等效91毫米，原生像素6400万，光圈 f3.5。这些参数是不是听着有些耳熟呢？中长焦镜头有一个很重要的性能指标是对焦性能，从录屏中你们可以看出来，这台长焦的对焦效果还是不错的。现在看到的是主摄跟长焦的实拍对比，这台潜望式长焦相当于自己主摄焦段的2.6倍，但是相当于其他手机的3.6倍啊。在拍摄远处物体的时候，长焦的解析力相对于主摄来说优势还是很明显的。长焦镜头跟主摄跟超广角一样，都是有6400万像素的高清模式，在解析力方面，高清模式的解析力确实有提升。虽然长最近非常忙，录不了前摄，但是我还是想起来拍了几张啊。屏下前摄虽然可以让手机正面看起来非常好看，显得高级，但是呢，大家会担心画质不好。从实拍样片上看呢，还不错啊。我是很少从前摄中看到自己的，这么一看呢，感觉画质还行。我还特意想起来晚上拍了2张啊，效果也还不错。前摄我最多的呢是用来验证身份，这个画质肯定应该没问题的啊。就算自拍，我觉得也挺好。虽然上手的时间非常紧，但我还是想起来测试一下直出宽容度的表现。从样片中你们可以看到，主摄跟超广角的直出宽容度效果还是非常好的，亮部细节、暗部细节都很到位，最重要的是暗部细节也没有发虚。值得一说是这张长焦拍的照片啊，当时我是顶着太阳拍的，而且还把鸽子放在了太阳的中间，拍摄出来之后暗部细节也有，而且鸽子的轮廓还挺清晰。那么懂行的朋友可以自己品一下这台手机的直出宽容度的表现啊。Axon 40 Ultra 的夜景不是那种要拍成白天的夜景啊，在节目的评论里我看到很多人喜欢这种有夜景氛围的样片。可以看到主摄的夜景能力还不错，亮部暗部的细节都有。相比主摄呢，超广角的效果也是挺不错的。这台手机的长焦在拍摄夜景的时候，自己会积极的成像，这点很不错啊，不像其他手机似的，一到了晚上，长焦就用主摄的数码变焦来代替了。着重表扬一下这台主摄拍摄星星的能力。当时晚上啊看不到什么星星，天气不好，使劲看呢也就能看到1-2颗，这台手机还是可以轻松的拍下来。尤其是这几张照片啊，当时树下都是射灯，树被照得非常的亮，但是依然可以把树跟北斗七星一起拍下来，而且用的不是夜景模式，就是拿起来就拍，效果还不错。
哦，对啊，这台手机是有自动夜景的，拍夜景的时候记得要端稳。这次上手的时间还是非常紧啊，没有时间去祖传神树场景了。不过通过这几张样片呢，应该还是能体现出这台旗舰手机的夜拍能力的。这次我没有忘视频录制的环节啊，我们用的都是默认设置啊。先看主摄白天走路的表现，颜色是我喜欢的那种，防抖还真不错啊，清晰度也挺高。相同场景超广角的表现，颜色方面跟主摄非常相近啊，这点很好，防抖不错，清晰度也很不错。现在是夜晚的表现，主摄上防抖我感觉好像比白天还强啊，清晰度也是挺高的。相同场景超广角的表现，在防抖方面是超过预期的。那清晰度方面，那毕竟是超广角嘛，夜晚录像多少有点吃力。这次还支持夜景录像啊，如果你觉得当时的环境非常的暗，你可以用夜景录像去拍摄，可以看到细节提升还是很明显的。还有一点，这次 Axon 40 Ultra 3颗镜头都是支持 8K 录像的。一开始我还想着这茬来的，结果这时间一紧张还是给忘了啊！哎 ，Axon 40 Ultra 内置了很多拍摄功能啊，我最喜欢的是星空、星轨、车轨这样的拍摄功能。点击以后，里面还有各种各样的玩法啊！要不是当时时间太紧，我真想去山里拍星星。哦，对了，当时的天空好像也没什么星星。那就说一下车轨模式吧，这个模式我也挺喜欢的。找一个有车流经过的地方，打开这个模式拍就行了。哎，对，这次的车轨模式还是很不错的啊，它可以让你手持拍摄，而且效果非常清晰。不过呢，这种模式毕竟是长曝光模式，如果你想让车灯看起来更顺畅啊，推荐还是要上三脚架。工业设计前面已经说了啊，我非常喜欢外观方正硬朗，屏下前摄呢可以让正面看起来美观整洁。后摄区域非常巨大啊，看起来非常威猛，做工很好。后盖是磨砂材质，不沾指纹，这点好评。屏幕不错啊，色彩好，显示清晰，厚度不厚啊，摸起来很薄。是不是我最近摸的都是很厚的手机，显得它非常轻薄呢？哦，对了，别看薄，居然是5000毫安时的电池，80瓦的快充。这手机我拿起来还有点小呢啊，居然是5000毫安的电池。处理器用的就是最新的骁龙8平台，处理性能应该没问题。那至于具体的游戏啊、发热、跑分啊、续航啊，像这样的节目已经很多了啊，够你们看的了。我们是专门聊影像的节目。那么下面我们就来总结一下这台手机在影像方面的表现。Axon 40 Ultra 我还不知道售价，但是它表现出来的水平还是挺高的。35毫米焦段的主摄，光学素质不错，成像很好，还有优秀的背景虚化能力。超广角镜头，我猜测感光器挺大，视角够用，成像水平、光学素质都挺到位的。中长焦的对焦能力很棒啊，用起来得心应手。3颗镜头都有6400万高清模式，在提升解析力的同时呢，成像风格还能跟默认模式很相近，这点就能看出来中兴下功夫了。直出宽度的表现很好啊，35毫米主摄的人像更好，夜景的表现也是我喜欢的风格，亮度能沉下去的同时，细节也尽可能的展现。虽然我没有时间去祖传神树去考验这台手机啊，但是对着射灯照亮的树还能拍出星星啊，我已经挺满意的了。视频的表现也没问题，防抖不错，清晰度不错。夜景录像稍有眩光，但防抖比白天还稳，这点我没想到的。哦对，还有3颗镜头都支持 8K 超清录像。OK， 到结尾了，希望前面内容呢对您在选择方面有所帮助，也希望您能喜欢我们的节目哦。那么这期的结尾我就不放摄影作品了，我们想看看完播率怎么样。记得点赞加关注支持我们哦，因为这样对我们的帮助非常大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，拜拜。